MRA 解约不解散，宣布离开老东家。 MBK 主唱孝民手写信公开腾讯娱乐讯。编译高宏宇。女子组合 T.MRA 与出道十年的经纪公司 MBK 娱乐解约，但组合全员不解散。 T.MRA 成员孝民1月3日于网络上传了一封信，表示与所属经纪公司 MBK 合同期满解约了。孝敏在信中表示，我们与一起度过了十年漫长时光的公司告别了，但是不要担心，虽然目前还不能具体的对大家说，但是往后无论何时何地，成员们也还是会在一起的。孝敏坦率地吐露了自己的心境，说虽然即将有一个新的开始，但与度过了十年漫长岁月、同甘共苦的公司诀别的话，就像与交往许久的恋人分手后，又重新开始一段恋情一样，似还有一些胆怯。最后他对粉丝们表达了谢意，虽然现在还不是终点，但真心感谢粉丝们，为我付出了十年的热情。真心感谢大家，大家都辛苦了。 T.MRA 去年年末与 MBK 娱乐公司签订的专属合约到期后，决定不再续约。2009年出道的 T.MRA 凭借一些歌曲备受人们喜爱，曾享有极高人气的 T.MRA 在成员之间不和传闻传出后开始走下坡路，MRA 从此以后不是很受欢迎，开始在中华圈的人气基础上展开活动。下面是孝敏的亲笔信件全文。迎来了新的一年，时隔许久才问候大家都过得好吗？去年是我们和一起工作了十年漫长时光的公司合作的最后一年，但是大家不用担心。虽然现在还没有办法告诉大家具体的事情，但是以后不管何时何地，成员们应该都可以一起。成员们想要各自享受久违的属于自己的时间，也要慎重地想一想怎样才能准备更多和粉丝们在一起的场合和时间。当然我个人是打算更经常地与大家见面的。新的开始让人感到兴奋，但和十年来同甘共苦的公司离别，就像和相处了许久的恋人分别后，会有对马上开始新恋情的害怕和担心。对于粉丝们，虽然不是结束，但是感谢十年来大家毫无保留的爱，真的很想告诉大家，真的感谢大家，大家都辛苦了。我们会尽快带着好消息再和大家见面，希望大家不要担心，请等一等我们。希望大家2018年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。责任编辑 Lazelle， 收藏本文分享赞相关阅读。贾乃亮夫妻跨年夜视频流出，出轨风波后两人受同框凤凰网娱乐群。李小璐与贾乃亮跨年夜排练时接受采访的视频流出，这也是夜宿风波后夫妻首同框。贾乃亮在镜头面前夸赞老婆李小璐的节目，我所有的出现都是为了衬托我太太跳舞的专业，我老婆的节目非常棒。李小璐不好意思地说，万里跳得不好不要怪我。贾乃亮答，非常好，没有关系，你是最棒的。2017年最后一天，有媒体爆料李小璐与 PG1 两人约饭后一同返回 PG1 家，并彻夜未出。李小璐亲密挽手 PG1， 两人看似十分亲密。那时正在直播的贾乃亮却说老婆弄头发去了，事件引发网友热议。分享赞相关阅读 Trends 回应整容，自信称依然很红网，
一娱乐1月4日报道。今日网上爆出一段视频， Twins 合体参与某综艺节目录制，不仅捏鼻搓脸回应没整容，还暗讽流行女团不团结。视频中 Twins 在面对35岁还出来唱少女歌曲是不是不妥的质疑时，直接发飙讲起粤语，狂捏脸颊证实没有整容，还自称依然很红我们的歌谁都会唱。不仅正面回应整容，被问到如何看待 SNH48 这种大型女团，是否也想过加一些新人入团时， Twins 非常直接的对回多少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团结，疑似暗指如今的女团内部矛盾激烈，缺乏团结。至于被问合体是不是为挣钱， Twins 则淡定表示我们是一体的，粉丝都希望我们在一起，回答相当犀利。本文来源网易娱乐，责任编辑陈凯 NK4686， 分享赞相关阅读。周海妹带着好奇出发，才能遇见更多可能性。网易娱乐1月4日报道。在我们熟知的许多荧屏侠女中，她们塑造的角色形象巾帼不让须眉，尽力果敢，令人印象深刻。而演员周海媚用她那独特的气质与生动的演技，塑造着一个无法复制的荧屏武侠经典角色。因受父亲的影响，周海媚自幼就喜欢看一些豪气刚强的正能量功，副电影耳濡目染的缘故，也让他从小就有了个武侠梦，而后来更是走上了拍功夫片之路。早期与郑少秋、任达华合作爱国动作剧《杜心武》时，在导演徐小明的要求下，周海妹每天凌晨五点就会到公园向武行师傅学习功夫，从最基本的动作扎马步学起，到后来的舞刀弄剑。在正式拍摄时，他已经能够与3-4人进行对打。在整个拍摄过程中，因没用替身的缘故，受伤也成了不可避免的家常便饭，但是敬业的周海媚依然坚持自己上阵。已经掌握功夫基本要领的他，在央门女将之军令如山、倚天屠龙记等作品中的众多的打戏，包括吊着威亚飞来飞去、拿着关刀与对手过招等动作，都是他自己来完成的。因从小与功夫的缘分，周海媚表达了内心对功夫文化寄予的厚望和祝福。他认为的功夫是中华民族的名片，随着中国实力的提高，功夫电影也会越来越好。尤其像佛山这样充满文化底蕴的城市，通过功夫文化产业推动城市的发展，随着城市的发展，城市的综合能力也会带动功夫电影的发展，两者合一，达到相辅相成的结果。周海媚在谈到关于自己的规划时，表达了自己对因身体原因不能拍摄高强的武打戏的惋惜。但是即便不能亲自上阵，周海媚依然会怀着内心的渴望，将所有的经历当作是一种修行，然后带着心中对未知领域的好奇继续出发，去遇见更多的可能。凭借活力的内心和健康的心态，无比的热爱生活与自由的周海媚，一直坚持做自己，尽情地活出了自己想要的样子。本文来源网易娱乐，责任编辑陈凯 NK4686， 分享赞相关阅读。